这边有Frost来守着大楼的烤肉区，我觉得大楼其实还蛮适合玩 Frost 的，因为呢，它的那个什么走廊外面不能够吊挂，所以敌人唯一可以清掉陷阱方法就是用手段暴力，或者进来的时候往上开枪。这样那窗户只要有人看，甚至也不用看，只要有人在同一个房间里，敌人就不会从窗户进来。在这种 DM 马上就可以从室外进到点上的任务，我觉得。 敲入敌人，都是从楼上进来，所以这个楼上准备先进。这样准备差不多了，现在就等敌人进来吧。我没有计划守在这里面的，我是想要敌人进来这里面以后呢，他看地板的时候，我就来闹他们。 用掉两个巴拉炸弹，这样他只在烧火把门，他应该没办法在烧楼下厨房外面。突然发现我们自己在后面破那个窗户，好像还蛮限制我们自己可以走的地方的。在茶室里面，我们没有什么摄影机的话，其实很难追踪他们到底进去也没有。 跳下去的声音应该还蛮明显的，不过看来不是及时没反应过来。来探查点呢？听起来外面还有人。 被人直接，靠！直接冲进去。还蛮大胆，直接上点，但敌人没有埋地雷，车已经被我们抓掉。现在就等最后一个人出现吧。这里看到了，看到枪口。 位置比较深，所以我们先开几枪吸引敌人注意。该死，看来没什么用。Nice。